事物的话，在这里边我们去创建好这个方法啊，这里边可能会抛一层 throws exception， 咱们抛一下啊。那么找到实现这个区域呢，咱们要去实现里边这没有实现的方法。在这个地方咱们说要保存订单和订单下所有的订单项，这里边必须同时成功或者说是同时失败，会用到事物。事物的话咱们之前是怎么玩的呀？开启事物，咱们这里边是不是获取到 connection 啊？看你们怎么玩了，看大家之前怎么玩的了，忘了。先有两种玩法啊， GDBC utils 点 start transaction， 然后呢这就相当于开启事务了，然后我们要调上 DAO 的一个实现，然后咱们把概念引进来啊，然后order dl 点 save 什么呢， save order 要将订单存一下，那咱是得分开去执行呀，咱们还去便利什么呢，便利一下订单项啊，在这个 order 这个 order 点 get list， 这不是在便利所有的订单项呢，在这里边呢咱们再用 order dl 点 save order item 将咱们的订单项存一下，走到这儿后 GDBC utils 点 commit and close， 然后中间呢可能会发生异常什么的，咱们去 try catch 一下啊。到这儿的话 GDBC utils 点 rollback 发生问题就回国，这是一种方式，玩过这种的没有？没有。我其实我这儿就可以不要跑了，那个这个功能就可以不要跑，没关系。这种玩过没有？写过没有？那咱们之前的事务是怎么做的呢？是直接获取到个 connection 往下传？那 OK， 那我们就以咱们之前的玩法来做啊。那么首先呢，咱们在我这儿就。这就注释一下啊，那咱们学过 thread locale 没有啊？学过这个没有？那 OK 啊，这个就不能讲了，要不然时间不够了啊，咱们先往后走啊，先往后走，因为这种玩法是有个 thread locale 一个东西的啊，小工具的。那么我们用最简单的方式啊，就是获取到一个 connection，获取到一个 connection 啊，然后呢咱们肯定也是得 try catch， 这不用怀疑啊。在这里边的话呢，我们是 con 等于 gdbc utils 点 get connection， 这咱们是获取链接啊，获取链接，获取到链接之后，咱们在这个地方我们要去开启事务吧，开启事务，开启事务就是 con 点 set auto commit 等于 false， 这就相当于开启事务了。接下来呢，咱们要去干什么呢？我们要去保存订单，然后呢，咱们要保存所有的订单项。没问题的话呢，咱们在里边才去提交，否则的话呢是回滚，是这样吧？是这么玩的啊。那么保存订单的话呢，那跟咱们上面的其实我们肯定是的来拟一个 order DL 的一个啊实现的，我们用它来去保存，保存的时候咱们是需要将 CON 向下传递的，因为我的保证是同一个链接，是不是啊，多次保存地方同一个链接啊，咱们把该能的引进来啊。那么保存订单项的话，那订单项在哪呢？在订单上面有个集合嘛，咱们 for each 一下， for each 什么呢？order item 啊，在哪呢？在咱们订单上边，刚才咱们也说了是有一个集合，
order 点 get list， 它不是拿到所有订单项了吗？啊，那么我们在这里边呢去 save order item， 啊，将咱们的 item 每个订单项存一下，没问题的话呢 save on 点 commit， 啊，咱们去提交一下，有问题的话呢 save on 点 rollback。那 rollback 在这儿可以吧那样，之前是这么玩的吧，咱们之前是这么玩的啊，关闭的话呢咱们可以来这儿关一下，来这儿可以来这儿关吧，如果 now 不等于 con 啊，这个时候呢咱们那个 con 点 close， 同时 con 等于 now 啊，加快 GC 的一个回收。快，咱这么做啊，这么做。那么在，可以吧那个？那么这样呢，咱们就实现了 service 了啊 ，service。为什么这么玩呢？咱们得保证这些地方用的是同一个链接，啊，是用事务来做的。我们现在呢是在做这个事情啊，现在做的这个事情，在 order service 里边啊，我们利用事务来保存我们的订单和咱们的订单项啊。那接下来呢咱们就得去实现咱们的 DL 的啊，实现 DL。 那在 DL 就好处了啊，我们来 Ctrl 一去创建那个方法，然后 Ctrl F 6我们再切回来，再按个 Ctrl 一咱们再去创建这么一个方法。那么在它实现过程中的话呢可能会报错啊，这个rollback 可能会报错吧，这个地方我就有了错就把它扔出去 OK 了啊，这我就不管它了，到这啊，这是不影响的。那么咱们在这个里边可能会 DL 里边可能会报错啊 throws exception， 扔一下这个异常，提前就把它扔出去啊，这样的话也把它扔出去。那么找到 DL 的一个实现这个地方呢啊，咱们去实现这两个方法，这两个方法基本上差不多啊，就是搜括语句不一样，就是搜括语句不一样啊。那么我们来这儿呢去写一条搜括语句，假如说咱们要向 orders 里边插入一条数据的话， insert into orders values 里边呢咱们要写，这里边是这个是 orders 里边的啊，12345678，8个啊，12345678，8个。而咱们那个 order item 里边的话呢，这个啊 order item 里边咱们看这里边是几个列呢，这里边是12345个啊，5个。那么咱们来这放着啊， order item 啊，去上3个，这是每一次的搜括语句，每一次的搜括语句啊。那么咱们放这来，然后呢 query runner 啊，由于这一次呀咱们用到了事务，那我们 new 的时候啊就不需要往里边传那个 get data source 了吧，我们是 qr 点 query 是 update， 这里边 con 点 sql， 后边呢咱们还会接一些参数，这个参数呢是 object 啊，是一个数组 pims 等于，这里边是不是有个参数呀啊，参数的话呢在这里边啊，把这个放这儿啊，咱们分别是 order 点 get OID， 我们呢还得去对着咱们的数据库去写一下啊，这 order 点 get order time 点 get total 点 get state 点 get address点 get name 点 get telephone， 最后这个怎么写啊？可不能 UID 啊，但是没有这回事啊，是不是 get user 点 get UID 啊？是这么玩的吧？哎，当时可没有写这么一个 UID 啊，咱们是用户上面的 UID， 这么做的话 OK， 这就可以了啊。而下边这个方法呢跟它就是搜括语句不一样啊，这条搜括语句呢咱们已经放这儿了啊，放这儿了，这是咱们要执行的这一条搜括语句。那么在这个里边呢咱们把这个数据啊我们需要去替换一下啊， item 点 get item id
item 点 get， 第二个就是 quantity 是个数量啊，这个 quantity 代表是数量啊，小这个相当于咱们那个订单项里边的数量，就这一类商品买了几个，那咱们在里边 set get quantity 啊，还有 item 点这个地方是个 total， 这个 total 代表的是小题啊，专门写的不一样啊，你不要混了，这里边 get total， 还有 item 点 get 这个对应的是一个有没有 PID 啊？ get PID 有没有啊？有 PID 吗？咱们是 product 上面有 get PID 吧？哎，还有后边这个地方 OID 是 get order 对象有个 OID 吧？哎，是这么来啊。那么其他的话跟上面是完全一样，是这样的吧？哎，咱们用15就把它存下来啊，就存下来，这就是实现了 service 和 DL 啊，这里边没啥。最终的话呢，你看这啊，我们再来一次，一点保存订单，首先得保证用户登录，拿到购物车，创建订单对象，订单对象上部分数据是来自于程序创建的，部分数据是来自于购物车的，就好比说这个啊，还有的数据是来自于 C 型中的用户的。然后呢，我们再去创建各个订单项，由于各个订单项呀跟咱们那个购物项是对应了呢，一个购物项对应一个订单项，所以说咱们便利购物项的同时呢去创建订单项，订单项上面的赋值呢有的是来自于咱们购物车的啊，像这个是程序赋值的，这是购物车上的购物项，购物车上购物项，购物车上购物项啊，同时订单项是属于哪个订单呢，说明白，订单下边咱们创建的啊，把所有的订单项都放在哪呢，放在咱们刚刚创建好的订单下边的这个集合里边，然后往后一传，哎，注意在这个地方我们表面上看见传递了一个订单，但实际上呢我们将什么呢，将订单的数据，将用户的数据，将订单下所有的订单项我们都传递到了Service data， 是这意思，都传过去了，怎么传过去的，因为 order 上面有个集合呀，集合里边放着所有订单项， order 上面有个用户呀，上面放着咱们的用户信息嘛，那这个是咱们之前没有玩过的啊，实际上也很简单，就是以前你可能要传三个东西，就是得三个对象过去吧，现在的话一个对象搞定了啊，因为 order 上面都有这种关联关系都携带好了啊，是这意思，因为 order 上面有用户啊，还有集合啊，所以说设置这两个东西非常的巧妙啊，非常的巧妙。这儿搞定之后呢，就哎，在这里边就是用了一个事物呗，就用个事物的一个知识点啊 ，service 这个实现里边，你看这用个事物啊，这是用咱们之前做的啊，获取到链接，开启事物之后呢，哎，咱们去保存订单啊，保证是同一个链接，然后呢，我们去保存各个订单项啊，便利。啊，保存各个订单项，没问题就提交，有问题就回滚，最后呢把那个资源释放一下，造成的实现很简单了。最后呢咱们要把购物车清空了，因为在页面里边呢我们还是要显示订单的，所以说咱们再把订单需要传递下去，是这意思啊同志们，哎，那么咱们呢先去演示一下啊，看能不能在数据库里边存上数据呢，我们现在访问什么呢，直到 V5 下边的啊这个首页，咱们呢去重新的登录一下，然后咱们的首先得往购物车里边啊咱得放点东西了啊，手机数码咱们来一个啊，来个手机啊，然后咱们再来一个手机，再来一个电脑啊，买东西要这样就爽了是吧，都不带的犹豫的啊，咱们在这点个提交订单，我们得先来这儿去查看一下什么，查看这儿的数据的啊，这里边现在是空着的对吧，空着的啊，那么现在我一点提交订单到达这个界面就对了啊，但是咱们没有取数据呢不是，但是咱们来查看数据，哎，这里边有数据了吧，有数据了，这个用户这就是当前用户的 ID 啊，订单的编号呢这里边末尾是 94D2D9， 那么我们在查询这个订单下所有的订单项，来这边一查询，哎，所有的这是不是都是94D2D9啊，哎，这三个订单项都是属于同一个订单的啊，这数据咱们就正确的保存下来了，是这样的吧，
后边的话呢，咱们还能去把这个数据订单上的数据取出来啊，因为最终咱们还能看到这个订单的一个详细情况呢，还能看到这个东西啊。咱先休息会儿。